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你们的不知名博主 Margaret。今天我要做的一期主题呢，就是秋季的靴子合集。最近入秋真的是1秒入秋或者入冬，反正我也不知道，就是突然觉得天气冷了。然后这个时候我就整理了一下自己的 storage， 然后我也很兴奋的，我又看到一些网站上又出了一些新的靴子啊什么的，我就很开心的整理出了这9双靴子，想分享给你们。因为我个人身高比较高，所以我的靴子呢基本上都是平底的，或者说就是大概在一些比较矮的跟，可能5厘米左右。我相信就是5厘米左右是一个很实穿的高度，因为它既能增加一点点高度，然后让整个人精神一点，然后同时呢走路的时候又不会就是觉得脚太痛之类的，所以我基本上都是主打这些实用款。然后整个品牌来说呢，我大部分靴子都是来自一些快时尚品牌，就像 Zara、Topshop 啊，还有 Mango， 然后我也有一些就是个人很喜欢的，相对来说比较贵价的，像 LV 的靴子之类的。好了，废话不多说，那就开始我们今天的视频吧。我个人对2019年秋冬就是比较流行的鞋的观察，我觉得主要就是有这么几个元素。首先就是压纹牛皮，环保一点的鳄鱼皮啦。然后这一双是来自于 Mango 的，我刚收到的，所以你看标签还在这里。然后它就是有这样的压纹的这样的感觉，整个就感觉挺富贵的。而且它这个压纹一般都是漆皮的，相对来说也比较耐穿。双来自于 Zara 的这个尖头的靴子，然后它侧面的设计很有心思，它两边是这样一个镂空的设计。然后同时呢，就是你可以看到，就是它也是有压纹牛皮，而且它这个尖头做得非常好，我觉得形状特别好，而且我觉得这个尖头穿起来非常非常舒服。这双 Zara 靴子真的有惊艳到我，就是它作为一个这么平价的靴子，然后我穿进去以后，我觉得它的那个脚感，就是它一般这种漆皮嘛，就会觉得硬硬的，我穿进去以后竟然觉得很舒服，而且我整个人脚是偏宽的，但我依然觉得就是这个部位也不会觉得打脚啊什么的，而且柔软度也挺好的，我觉得走路应该是不会累的。然后再加上它两边这个镂空的设计，就可以看到有一些大牌的身影了，你们懂的吗？ Zara 就是这样。然后这一双靴子同时它正面又是黑色的这样的尖头靴，就显得很整个人身材会比较修长，不管是配裙子还是裤子都挺好看的。然后这个侧面这个漏洞呢，我觉得最适合秋天了，因为冬天穿可能有一点点冷，但是我觉得就是这个设计会让整个人时髦度会比较高，就觉得它和其他普通的黑靴子还挺不一样的。除了这个压纹和这个搭扣之外，我觉得这个设计真的挺好，而且这双真的穿起来特别特别舒服，强烈推荐。Mango 的这样一双靴子，这双靴子我刚刚收到，它今年还有一个流行元素就是方头鞋，你们看这个鞋的前面就是方方正正的，这双也是这种就是像这种 patent leather 漆皮的，然后上面压的有鳄鱼纹，我觉得就是它最强的流行元素就是这个方头，因为今年像 BV 啊这些正火的大牌都出了这些鞋，然后我觉得方头穿上去就会整个呢感觉就是虽然没有尖头那么显腿长，但是方头相对圆头来说还是显得整个人时尚感都市感比较强，我就觉得这个方头也是挺好看的。然后再加上就是它这个鞋跟也比较有心思，就是它这个鞋跟侧面看上去好像是细跟的，但其实你们看背面它又是这样的宽的跟，这样的话站起来会比较稳，比那种细跟的鞋要好驾驭很多。所以我觉得它虽然是一个快时尚品牌的鞋，但还是有想过这些穿着的舒适度啊什么的。然后这双鞋我才刚刚收到，所以就是我整个刚上脚的感觉还不错，但是我整个唯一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我觉得这个鞋的前面可能要偏窄一点，所以就是像我平常正常是穿7.5码，这个我买的是38，我都觉得可能这个位置稍微有一点点紧张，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买的再偏大1码，这样的话穿起来会比较舒服。下一个流行元素呢，就是这2双鞋，就是像这种蛇纹的鞋，今年也十分的流行。我有2双，一双是来自 Zara 的，然后你们可以看，它不是严格的一个靴子，它的整个形状呢，鞋型大概可能这有5厘米左右的跟，它是一个西部靴，然后从这里突然切掉了，它更像是一双怎么说呢？
啊，就像高跟鞋啦，但其实就是它就像是一双被切掉了靴筒的靴子，整个穿起来挺时尚的。我记得我当时就是在 Zara 试这双鞋的时候，然后别人就一直看说，这双鞋真的看起来就非常stylish 的感觉。然后我也觉得就是这个鞋时尚感也很强，而且它这个蛇皮呢，它又是一个相对来说深色一点的蛇纹，深色一点相对来说搭配衣服来说可能就比较好搭配它，因为它那个蛇纹不是那么强，就是不会抢掉衣服太多的重点，所以呢，就是它是一个相对来说低调那么一点的蛇纹，然后再加上它还有这种西部靴，这种 Western boots 的这种设计，我就觉得这双鞋时尚感也是挺强的。然后另外我要说，就是 Zara 今年出的鞋真的舒适感特别好，这双鞋也不是皮的，就是反正就是人造革的，但是穿起来呢非常舒服，而且就像我刚才说的前面那一双压纹牛皮的那一双 Zara 的靴子，这个也是尖头，但是它穿起来呢也不会让我觉得让我这种脚比较宽的人觉得就是很挤啊，挤到我的脚趾头啊，或者各种不舒服的感觉，它的舒适度真的挺强的，所以我觉得这一双我也非常的喜欢。浅色一点的压纹牛皮，它是一个浅灰色的，然后这个鞋跟是这样一个金属感的，这个好像其实它是上一季的 Topshop， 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但是我觉得 Topshop 的鞋也是做的挺好的。就你们看，就是整个这个颜色，它是一个灰白的蛇纹，和刚才那一双深色的蛇纹不太一样。这个灰白的蛇纹呢，就相对来说配一些灰色的衣服、驼色的衣服都会显得比较有高级感，而且它这个蛇也不会是一条温柔的无毒的蛇，就不是那种很抢眼的毒蛇的感觉。然后再加上它这个鞋跟整体呢，就会给它带来一些设计感，因为它又是金属的，中间又有挖空，还挺有心思的。然后我觉得今年 Topshop 好像也有挺多好看的鞋的，我可以给你们找一找相似款。然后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一双蛇纹的鞋的，所以虽然它是上一季的，但我还是想拿出来说一说。是万年不变，大家就是觉得秋冬的时候，因为衣服都是深色的嘛，一般大家就有时候可能鞋上想要做一点改变，然后比如说背白色的包包，然后再配一个白色的鞋。然后接下来，所以我就要说一下我有的这些白色和浅色的鞋。白色的鞋呢，我这一双是来自于 Mango 的，它也是有今年的一个流行元素，就是 Western boots。然后它前面呢是这种尖头的，然后前面这个脚掌的部分也是宽宽，你们可以看出来这双鞋就是穿的次数已经比较多，它有前面这个皱褶了。这双鞋真的很好穿，就是我记得我今年2月份的时候就是去巴黎玩嘛，我就是穿着这双鞋在外面走了一天，虽然它是带跟的，但我丝毫不觉得脚痛，就可能它前脚掌这里会薄一点点，然后一般我都会自己垫一个那种半马垫，就是塑料垫子，然后这样的话穿起来也不觉得脚痛。而且白色的靴子真的很好搭配，就基本上所有你觉得全身好像太暗了的这种秋冬的 look 都可以加一双白色的靴子，这样就视觉上提亮了整个人，然后这一身穿搭就会显得比较有亮点了。然后这个就不多说了，因为它是上一季的，但是真的非常的舒服。然后我看 Mango 也出了其他白色的靴子，我可以给你们找一找相似款，我觉得它的整个质量控制啊，感觉还是挺放心的。Dr. Martens， 我知道今年马丁靴又回来了，感觉就是每个品牌每个大牌都出了自己的马丁靴，但我自己还是选择就是 Dr. Martens 这个马丁靴本靴。但是因为我看到了很多这种黑色的马丁靴，但是我自己在店里面试了以后，然后我就觉得黑色好像穿起来有点普通，然后这时候我又在网上看到了一双白色，我就觉得这个白色还蛮出挑的，因为我觉得这个白色吧，就像我说的，因为秋冬深色衣服偏多嘛，白色就可以稍微提亮一下，然后再加上我觉得马丁靴因为它的鞋比较大，所以当穿着马丁靴以后，其实是会显得整个人的整个人会稍微瘦一点点的，因为脚比较大了以后，整个上身相对来说就比例上显得小一点，然后腿也会显得细一点，所以就是这双白色的鞋，我觉得这种白色马丁靴，我觉得还是挺好穿的。基本上我觉得我用它搭配所有的像这种裙
裙子、裤子啊，像现在还是可以稍微光腿一下的季节，光腿穿靴子的季节，然后我用它搭配裙子就青春感挺强的，然后我用它搭配裤子呢也会显得比较帅气，然后我自己也照了挺多满意的照片在穿这双鞋的时候。而且我比较惊讶的就是我一直对马丁靴有一个很笼统的印象，我以为马丁靴其实就穿起来在脚上应该很重之类的，结果我很惊讶的就是这双鞋穿起来其实很轻盈哎，可能是因为我也不知道它有改良它的技术还是怎么样，就是我一穿上这双鞋，我觉得哦，我发现它很轻，就感觉像一双运动鞋一样。所以穿这双鞋，如果就是想要出去玩的时候，在外面长期走路的话，然后我觉得像这种平底，就是它有厚底，所以能增加一点点高度，然后同时呢，就是它穿起来又比较轻盈，比较舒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我前面说那些有一点小跟的鞋，相对来说可能走10000步以下还是能走的，因为5厘米以下还是能走挺多路。但是真的就是想要无拘无束的在外面玩耍呀、奔跑啊之类的，我觉得这个马丁靴真的是一个很好的选择。这一双呢是来自于 Mango 的，我也是刚刚收到的。这双鞋呢，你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很温柔的裸色，我觉得就是我前面那些鞋可能就是女生自己穿了觉得就比较时尚，然后我觉得这双鞋相对来说呢就挺温柔的，就很适合配一些裙装啊、去约会啊之类的，尤其是配那种印花的长裙之类的，我觉得就比较配。整个鞋跟呢也是大概就是5-6厘米这样的一个鞋跟，相对来说穿起来也不会太累。这一双是来自于 Mango 的，然后我之所以看中这一双，是因为如果你们有看那个 By Far 这个牌子的话，就是我觉得它这一双有一点点 By Far 的那个感觉，包括它这个温柔的裸色呀，然后再加上就是这个小高跟啊，我觉得这种就是温柔的款在秋冬也是挺必不可少的吧。因为我们有时候就是它追求时尚感有点强的时候呢，可能就比较适合自己平时穿搭，或者说就是那种和女生一起出去玩时候的穿搭。然后我觉得这一双就是相对来说，如果是去约会啊什么的，就会相对来说比较显得人畜无害一点吧。它这个头是一个圆圆的这种小尖头，就不会显得整个人那么锋利，而且相对来说呢，就是一般尖头的鞋就会显得脚很长，低头一看，哇，我怎么长了这么长一双脚？然后这个圆头就会显得整个脚比较圆润，比较温柔一点吧。反正整个感觉呢，就是这双鞋是一双人畜无害的鞋。然后我觉得如果想买 By Far 觉得现在还没有打折，有一点点贵的话，我觉得可以入手这个。而且就是这一双鞋整个感觉就是比较搭配各种像驼色所有暖色系的衣服，相对来说就会整个人看起来挺温柔，然后又有温度感的这样的一双鞋，没有像那种黑色呀、白色呀那么强的对比度，所以我还是挺推荐的。而且这双鞋穿起来也是相当的舒服的，因为这双鞋前面是圆头，不会压到脚，然后鞋跟也不是特别高，而且它整个柔软度还是不错的，就是穿上去以后不会觉得太难走路。然后你知道有时候这种前脚掌太薄啊，或者因为各种原因，就是有一些有跟的鞋就不好走。然后我觉得这双鞋穿起来的话，我刚一上脚觉得还是不错的，而且码也比较正，不偏码，不像刚才那一双可能要买大一号，这一双 Mango 的鞋就可以买正码的。这双鞋其实我是从去年冬天我就已经看上了，这是一双 LV 的靴子，然后它 LV 肯定单价就比较贵，但我个人真的非常非常喜欢这一双鞋。因为这双鞋首先它的鞋尖做的非常精致，因为它毕竟是大牌嘛，所以就是我能明显感觉到它的做工是比前面那些鞋真的提升了很多个 level。然后再说它穿起来的舒适度真的也很高，因为它的皮用的非常好，都是那种软软的皮。然后它整个鞋跟呢，也是我比较喜欢这种平跟的鞋，这样我就能一直穿着想走到哪里就走到哪里。然后我觉得我买这样一双贵一点的鞋，肯定穿的频率要高一点，对我来说才比较实用。然后它侧面的这个搭扣呢，就是有这样几个扣子，就会增加一些比较帅气的感觉。然后我觉得它整个线条都非常好看，非常流畅。然后我就感觉这双鞋虽然贵吧，但是它真的就是贵
贵有贵的感觉。虽然不只是这个，从这个 monogram 可以看出它是 LV， 就是它整个鞋的质感都非常非常的好。然后我每次穿这双鞋出去都会得到很多表扬，所以虽然就是我在这双鞋上是花了不少钱，但我是真的喜欢它。我在春天的时候看上它以后，我当时在巴黎没有买，然后后来在夏天的时候，我有一天就是去逛街，我竟然莫名其妙，我就真的很想要这双鞋，我就把它买了。然后现在等到秋冬以后，我终于可以穿了。这个鞋我真的觉得是一个我可以一直穿下去的鞋，只要它没有穿坏，我就会一直穿。然后我每次买了贵的东西都会这样安慰自己，就觉得这样好像就值回票价了。但确实是这样，就是这个鞋的鞋型吧，它不管穿裤子还是裙子都挺好看的，就是裙子又能带来一些比较硬朗、比较现代的感觉，穿裤子的话就不用说了，就配上这种扣啊、拉链啊，就会显得很帅气。所以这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双鞋，然后我也想在这里分享一下。黑色的高筒的帆布鞋，我觉得真的非常好穿，而且我觉得这个 70s 比那个 Chuck Taylor 穿起来呢，它的整个鞋底的弹性会好很多。我觉得我穿这个 Chuck Taylor，穿这个 70s， 基本上我感觉整个人穿起来就有一种穿那种像 Nike 有科技的那种鞋一样，它会弹弹的。但是穿就是正常的 Chuck Taylor 就会感觉好像它给我的支撑力不是那么强。然后这双鞋也是就是被大家都知道，就是00后的欧阳娜娜她是00后吗？对，这双鞋就是被00后带货女王欧阳娜娜带的非常火，但我自己买了以后，我真的觉得这双鞋我可以配一切。然后我基本上我每天上班的时候，像我通勤的时候，肯定不会那么精致的打扮嘛，我基本上都是穿这双鞋去上下班，然后可能到办公室才会换一些就是比较好看的高跟鞋。但这双鞋真的是不管就是你用它搭配上像是正式一点的衣服，你就能给这个衣服带来一种青春感。然后稍微搭配休闲一点，裙子裤子呢又少女感很足。然后我个人就是现在慢慢的年龄长大一点了嘛，然后我现在就感觉我好像偷偷的开始模仿这些年轻小女孩的穿搭了，可能这就是中年危机。但是我真的觉得这个真的是一双很百搭的，我可以说它是靴子，也可以说它是帆布鞋这样的鞋。而且我觉得这个鞋能穿的季节也非常久，就是基本上能从夏天开始穿，因为夏天的时候它是帆布的，不会太不透气，然后一直穿到秋冬，只要稍微冬天一点的话，可能配一双厚一点的棉袜子也能继续穿，就真的是一个性价比很高、很实用，然后又百搭的款。而且我觉得好像每一个时尚博主的衣橱里面都有一双这样的，然后每一个超模也有这样一双鞋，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实用的款。然后我们也可以把它当做靴子来穿，所以我觉得我把它放在了这个靴子合集里面也是比较合理的。以上就是今天的这个9双靴子合集的视频，希望能给你秋冬买靴子的时候带来一些参考吧。希望你看这个视频看得开心，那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